对，篮下空了，完全是镂空了。嗯，接住了。哎，这个反跑不错。50。边路要小心一点，这球又是打得太快了。东汉林这边把球给过来，邓萌看一下选择三分。快的时候他的失误数也非常高，这就是被上海先给掐到了。关门没有关紧，邓萌进来抛投得手，反超了。 这雷姆斯要自己来吗？在分给底角，同样的位置，洪明轩再来个三分，球队的连胜终结了。啊，但是其实，对，但是对手放在这儿嘛，对。应该突到内线之后的完成球命中率还是相当高的。哇，赵睿这个球就是干扰没有，传出了提前量，没问题。关掩护之后，外围有机会。张兆旭在上面就是。 高位双挡之后，威姆斯早往里走，好快的。而非这球完全可以自己上的，因为在面前的是邓萌。是。这个还是比较艰难的打中这两个。挡一下之后往下顺了。好球。靠近篮筐的位置起啊。2+1。2+1，对。给到邓萌有机会，三分命中。中心。出了空档。 邓萌完全的扣位再投中，三分没有把握住，张兆旭要1防2，最后这判断还可以。